有点担心去了夏克里，已经约好在操场等你，夏天真的是闷得可以，带你吃吃草莓冰淇淋。如果你有一点坏心情，我为你的小抱怨无趣，听到这首轻松的旋律。的谁啊？吵老子睡觉。原来是铲屎官，那我继续睡啦。哎呀，差不多得了，你这样我都睡不着了。你睡不着关我屁事。